大家好，这里是张杰财经观察。今天我们再聊一下波音的事儿啊。波音的事儿我们说了很多事儿了。那个波音呢，大家都知道，最近呢是各种事故不断，而且呢出了各种问题，对吧？而且呢，波音的跟美国司法部也达成了认罪协议。里头啊涉及了很多空难和故事啊。我们先看一下呢，对于波音的相关报道。波音啊两起事故，这造成了346条人命。波音呢认罪，但遇难家属的律师认为啊惩罚过轻。环球时报综合报道啊，美国司法部7日晚间表示，波音公司已接受司法部此前提出的一份认罪协议，承认两起737 MAX 空难中的刑事欺诈指控。据美联社8日报道，波音公司的声明中证实已与司法部达成协议，但是呢，此认罪协议啊尚需法院批准。两起空难的部分家属的律师表示反对，认为对于波音啊惩罚过轻。目前波音公司拥有17万名员工，其中呢37%的收入来自于美国政府合同，其中啊大部分还是国防项目。我们可以看到波音的这次认罪啊。它还会影响到什么？就是美国国防项目的执行，对吧？它大量的收入来自于国防项目，而这个波音为什么有这么多的质量问题？前面我们也分析了，也就是说，美国的这个产业链要是出了问题的话，它的各个环节它就会出现这些问题，对吧？就前面又有一个报道是说，波音的好像起落架又出了什么问题，就基本上波音的飞机啊，不断的出问题。相反的话呢，你可以注意啊，这个空客为什么出的少？其实空客出的少，还有一个很大的原因就是欧洲还有一些制造业，有一些工业的产业链啊，因为这个德国的制造业依然是很强的，对吧？有德国的高端制造业，但是美国呢，高端制业的流出，对吧？所以它的这个产业链的重要性啊，我们要全方位的认识。你知道为什么？你想中国的玻璃大王去了，我就说了嘛，玻璃大王的那个玻璃，可不是简单的说这个汽车玻璃啊，它只要有了这个产业链，它下边的那个战斗机的玻璃、飞机的玻璃、这些挡风玻璃，那么都是一样的嘛。对吧？它要没这个产业链，那对它影响可就大了。你相应的，它需要这个飞机的链条呢，产业链非常长。对于中国的大飞机啊，我们可以看呢，刚刚起步。但是呢，为什么我觉得对于中国大飞机，咱们应该讲非常有信心呢？就是中国的产业链很长，而且是全产业链的。而且目前呢，中国的产业链正在高端化，也就是说，中国的产业链呢，在几年前。其实大家都知道，那个汽车的话呢，中国是中国很瘸腿的地方，而且说是制造大国，但是呢，制造业的最大的支柱实际上是汽车产业。中国那时候在汽车产业呢还是逆差呢，那进口比出口大。而现在呢，中国的汽车大量的出口，其实大量的出口的时候，很多人把它都盯向了说是新能源。实际上，你真正要注意一下，中国汽车出口的数量里头，大头还是燃油车，所以有些人啊对燃油车啊，不要太过度的妖魔化啊。你为什么这个很多的宣传的口径都是新能源怎么样，好像燃油车都完全的过时，其实不是这个样子。燃油车它在说燃油过时的时候，中国的燃油车在崛起。中国的燃油车对于西方呢也有直接的竞争优势，而这些所有的竞争体现在什么？整个产业链上。而这产业链的支持呢？我们相信中国的大飞机也在崛起，而且尤其是波音出了这么多问题以后，它的市场空间，给中国的大飞机是有机会的。虽然说中国的大飞机现在啊还有很多的外国部件，还有很多的对于外国对于这个大飞机里头的参与，但随着中国的这个制造的发展，它会越来越多的是中国的产业链，对吧？而且中国的汽车能崛起，其实汽车能崛起，你跟前面要看什么？高铁。就是你的新能源汽车，你的这个所有的汽车产业，它的在前面是什么？它解决这些汽车产业的高端制造的时候是在高铁，然后呢，高铁里头的那个电机也很重要，对吧？它的那个机电呐、电机啊、设备，而且高铁的动车组实际上是什么？它是每个车的车厢都是有动力的，不像说传统的那个火车啊，只是火车头有动力，其他的车厢是拉着走的。动车组是所有的车厢，都是有动力的，只是它连在一起。
然后到了汽车领域呢，它实际上它的很多的制造环节，它的通过这些高铁呢，中国上了规模，上了产业，它把很多的制造环节是打通的。而对于飞机来讲，中国也是正在打通各种各样的环节，就是这个大飞机，像美国的这个波音的衰落，它就是因为它的产业链没有了以后，它的产业链上这种质量保障，就出了问题。所以看的这个变化的时候，我们相信在未来，不远的时间啊，在航空领域，中国也能崛起。就是美国如果在航空领域呢，它这个要衰落的话，它下边它的战斗机。它的战斗机里头很多的保障它也就没有了，因为它靠这个民用的生产啊，民用的生产呢，毕竟规模大嘛，它保障的产业链以后再服务它的军工。它如果民用的产业链在垮掉的时候，它的军工产业链要专门维持的这个产业的时候，它成本增加很多。也就是说，我们一直说了，你研究最先进的技术的时候，那成本啊，决定的是什么？是多少人来摊销这个技术的成本。知道吧？这个是非常重要的。你多少人摊销，多少人摊销以后，你才能有继续研究的那个资金来源，否则你的那个研发成本摊销不掉是不行的。而中国的话呢，本身的话有巨大的市场，它可以啊，有些大飞机的研发成本它摊销到别的地方去。你像其实汽车的崛起的时候，它各种部件的研发成本，其实它摊销到哪儿去了？就是摊销到当时中国高铁上规模，因为现在中国的高铁在世界的份额可能到80%了。对吧？它从这些车辆，而且高铁的车辆的精密度要求它比汽车高，对吧？它的速度也比汽车高得多，对吧？把这些啊，看清楚，是吧？我们对于中国制造的未来，要有信心。而且美国呢，它的制造业的外流啊，它对于整体的国力以及它的军事霸权，它的影响是长期的。你不要简单的看它的那个科技霸权，它科技霸权如果没有下边足够的生产产业链以及呢成本摊销，它的科技霸权，它也维持不住。谢谢观看本期视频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，再见。